何野跟我们分享一下毕业感言。我觉得我的毕业宣言是无悔。那就祝福你能快乐，遇到的更好的爱人。在我的生命中，好像不知不觉，天赐的声音像一阵风一样，就吹过来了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会遇到很多需要做决定的事情，比如说改编一首歌曲。当我决定改编它的时候，我是有很大信心的，我也坚信自己能够给这首歌曲赋能。我觉得是对一个作品负责任，这是让我成长最大的一个地方。天赐还有一个很棒的，可能大家镜头前的观众们感受不到的，就是我们里面的氛围特别好。开香槟有没有？大家在那里就是非常的惬意松弛，然后大家就是无论是去打招呼、去认识，我觉得是在舞台前特别棒的一个时刻，也是我很喜欢的一个环节。那我很庆幸，我也觉得能够这一次遇到大家，然后同时也是天赐又成就了一个不一样的我。对。我觉得就这个雨下得特别好，除了空气之外，还有这个雨滴把我们连接在一起。然后今天我觉得太开心了，就是第一次在露天的，然后下着雨跟大家一块儿淋着雨唱歌。对，而且很奇妙，这句歌词里有一句是：若那天真的有雨，那就让它下个。就是若那天真的有雨，那就让它下个别停。但我希望啊，一会儿雨还是要停一下啊。有什么毕业感言要跟我们分享？我觉得是美好的回忆。其实非常开心，因为这是我第4次来参加，天赐的录制。然后这一次天赐的第6季，其实有很多新的朋友。生命的童话顺，一拍没有你，我也遇到了很多老朋友。总是要耗尽眼泪，痛心的少了一颗。才知道什么要割舍。我看着路，梦的入口有点长。我遇见你是最美。已经上了4季的天赐，我其实今年最多的就是在调整唱法、咬字，甚至发声，然后让这个歌更有氛围，然后更能够传递情感，我觉得特别有成就感那一瞬间。我觉得姐姐这几集真的变化好大呀，她好像一张嘴我就难受了。本期的推荐金曲为张碧晨、刘宇宁少一点天分，徐佳莹、张碧晨《同花顺》，张碧晨、黄子弘凡《追光者》。黑白等啊，没有。我觉得最后回顾天赐的第6季，更多的还是美好的回忆，然后创造了很多我自己很喜欢的舞台。有什么毕业感言？那今年的毕业感言，其实我觉得就是我跟亮哥唱的这首歌叫《勇气》。我们就再靠近一点，就再靠近一点点，我的心还没停歇跳动，在你记忆里。一点，那个舞台对我来说是一个很大的突破。从那个时候开始，好像大家更希望看到的是可以愿意尝试多样性的一个姚小棠。我觉得我现在更加的勇敢去尝试各种的风格的歌曲啊，各种风格的造型。然后跟去年有很大的不同是，我觉得从第1期开始，我就告诉自己要放松，然后要去享受舞台。我觉得，哎，我也做到了。看着我的眼睛说，你从没爱过我。本期金曲获得者是张远、姚小棠。可是我们那渺小的依然倔强。今天这个舞台让我叹为观止的东西是那种我们叫做驾轻就熟的感觉。恭喜张靓颖，恭喜姚小棠。
所以我觉得这一季对我来说是快速成长的一季吧，至少在我自己看来。那接下来到了亮哥你了。哎，这发色儿都跟我一样呢。我的毕业感言，我用一个词来表达的话，就是阳光。天赐的声音本来就是一个充满阳光的节目，因为在这个节目里面听到了现在的听众朋友们他们在听什么的音乐，然后我们再把这种音乐加工，让它再次发挥出光芒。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事情。谁的爱太疯，任性的挥霍。这次的天赐之旅，我合作了很多曾经不敢想的一些歌曲，最难忘的就是《海阔天空》吧。我在钢琴前面呢，把前奏一弹出来的时候，我就眼看着耀维哥双眼紧闭，用手摸着自己胸膛，那一刻我觉得很感动。本期的推荐金曲为《海阔天空》。